这台电动车正常骑行没有问题，如果停下来再重新拧转把就不走了。我们看一下，果然现在有电，拧动转把没有反应，需要把钥匙重新关掉，再重新打开，然后拧动转把，又可以正常走了。这是怎么回事呢？车子突然报了个护耳故障，然后拧动转把就没有反应了。那这是不是护耳的问题呢？我们千斤顶把轮子顶起来，用手转动，轮子是正常的，拧动转把也是正常的。现在我们把这个护耳插头拔下来，用这个修遮宝看一下，打开修遮宝，我们看一下，3个护耳指示灯中间这个，你看指示灯它是不能完全熄灭的，证明这个护耳确实是有问题的。那接下来要么是换个电机，要么换个护耳。换个电机呢需要300，换个护耳80就可以了。只是换护耳需要时间更长，需要拆开电机进行维修。那车主呢选择更换护耳，现在我们就打开电机给它更换护耳。这种情况一般都是电机里边进水腐蚀造成的。现在我们打开看一下，是不是电机里边进水？这个电机线圈拆开，能明显看到这里边是有进水的。今天这个天气的温度比较高，直接让太阳给它晒这个2个小时，把里边水分给它完全给它晒干，然后我们再给它清理一下。这电机里边还有油，需要给它清理干净，再给它更换这个电机的护耳。现在我们开始给它更换这个护耳，上面这个固定护耳的这个扎带给它取下来，然后护耳拿出来。这个电机护耳需要型号匹配才可以用，所以我们要确保这个型号是一样的，再进行给它更换。现在我们旧的已经拆除，现在把新的给它按原来这个线的顺序给它焊接到上面，5根线。焊接好之后，现在我们把这个护耳给它安装到这个电机里边。这个护耳下面有这个绝缘片，给它垫在下面，然后呢用这个扎带把这个护耳给它固定一下，这样这个护耳就给它安装上去了。现在把这个电机给它清理一下，把这个电机的前后2个盖子上打上这个密封胶，就可以进行安装了。这里我发现一个问题，这个电机的线圈是可以旋转的，让这个护耳正好在这个电机的正上方。即使这个电机万一再进水了，然后这个护耳呢我们把它调整到最上方了，所以这个水呢也不容易接触到这个护耳，所以护耳就不会那么容易损坏。所以为什么有些电机进水了也没有问题，有的电机稍微进一点水就不行，可能就是这个护耳在电机的上方和下方的区别。这个护耳换好之后，我们修遮宝看了一下，3个护耳指示灯是正常闪烁的，交替闪烁没有问题。现在我们电机给它固定到车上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电机的3根象限按原来的顺序给它接上去，然后把护耳插头插上，我们打开钥匙，拧动转把，车子已经正常了。停下来再走也是没有问题的。大家说是换个护耳耐用还是换个电机耐用呢？